级鞋店撒香能吧。这个戏不同的是，每一个对白都是干净的，所有的背景声是我们后来再找用别的声音去把它建构起来的。哎，你讲我金做安怎？门都拉开开啦。我们看电影是在一个密闭的房间里面，然后都没有干扰。但电视其实不是，所以有一些手法不适合在电视这个 media 里面使用，包括长时间的安静，所以我们要经常的放一些东西，把人家的注意力拉在那个地方。就找到一台这个呢是你手压它怎么样，它都会尽量让你播放，它就可以产生那个效果。我是一个习惯先看影像再去想声音的人。小说其实他形容的石狮子是静悄悄的，它就像真的狮子一样在走动。但是因为它的影像是一个真的石头的狮子，我不可能让它没声音。你让它一步一步区隔开一点，有一点迟缓的感觉。好，再一次哦。这场我们想要营造说它是从魔术师的那个小箱子里面有这种 radio 的那种感觉，然后随着那个气氛开始扩展到 stereo 的状态，大跳舞的时候，在整个扩展开来变成7.1声道。我们这次用的这个 MBD 那个技术，我都觉得他在这个上面表现的，我蛮惊讶的。MBD 最简单来说，就是让大家能用2个喇叭就可以听到像是环绕一样的声音。英文我会讲 bring more with less， 就是你用少的东西可是你看更多的效果。它的发出来的声音呢，它是经过计算以后骗了我们的脑，它可以脱离那个喇叭的位置跑出来。那有人占你的位啊？你看我清楚。当大家用笔电啦，或者是手机啦、平板啦，你就可以听到几乎像是原本一样的故事。以杨雅喆的功力，这是一个非常丰富，然后非常魔幻的一个剧。大家喜欢声音的人，想要知道声音到底可以为剧做到什么地步的人，非常推荐来看一下《配鸟少女魔术师》。